讲谈理论太深了，我怕你们那个大家都要睡觉。所以我们讲故事比较好，讲故事比较容易抓住重点啊。但是我们讲到，一切法都是因缘起的啊。那今天手头上你拿到的讲义呢，这是12因缘的基本的理论。那这个是我在政务的时候呢，第2个礼拜，1个礼拜他一直在想，那过去是累劫以来，这一世跟这个人，那一世跟那个人所结的恩恩怨怨呢，都要受到甚至于上一次所讲的，他被人家侮辱说就大肚子了，这个也是有因缘，不是哪一个人愿意说去回当佛，那仔细用他的神通观，他就知道哪一件事会导致今天他来回当佛，所以我们知道起心动念都是造业，造业有善业有恶业你要去做善事，就去做善业；你做坏事那就跟谁得罪了谁或者杀了谁，这些都要受到因缘果报所以我们业讲起来有2种一般都是性业，就是你的助性。我们助性比较北空这讲的比较真正的佛法都在讲这个性空但是性空之间遇缘，它就会起这个相所以我们本来是不认识，但是呢，你看到这个人，像上一次我所讲，你就很讨厌他，看到这个人就很喜欢他。你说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不认识甚至于他是外国人，你脑筋这个出现他知道，对吧？所以我们起心动念所造的善恶，都是性业助性，给你沾上一个善一个恶，这样呢，到时候下一次或者下一次或者本世不知道哪一个时候成熟，他就会受报所以因缘果报不是说现在做马上会现在现，或者是现在做下一次就现，不一定要跟哪个先成熟先受报。这个在唯识学上叫做异所属不同的异这个所属的所异所属，哪个先成熟再受报现在接着上一堂课所讲，你过去所造的业，你会感召出生做人的话，那也不是你选择我们第一点要讲，众生呢来受生，你也不知道，也不能控制。所以某人说，我不能选我的父母，也对，但是也不对，是吧？也对，就是说，因为你受业力的牵引所以不能选择说我要做谁的儿子或者女儿，不行，因为你要跟他有因缘那所以我们如果不知道怎么来受生呢？业已经给你牵所以这个来受生的人就很多了。我讲几个例子一个就人死了，再出生做人，所以我们一般呢都习惯做749遍的这个法会，那就是预防说你如果不念佛不学佛，那你今生也没有避免升天，那要去哪里就会下地狱，因为他没有造不好的业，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就会在你的家里或者在你设的灵堂那边放来放去
你如果有打坐修行，你去那个地方，你就会感觉哦，这个阴气很重，阴气很重就是压力会寡，或者觉得毛毛的，那个人的业中阴，我们叫中阴身，是比较重一点。那有的人其实有修行嘛，所以他有念佛，他有打坐，他数的时候，那个气比较祥和啊，这个很多人都可以感觉啊，有的人甚至可以看到啊。这在《楞严经》讲起来就是色音佛相啊，色音就是眼耳鼻舌身啊，这五根所面对的色声香味触这五个境啊，那你可以感觉。所以他在1个礼拜、2个礼拜都没有因缘去投胎的话，到7期以后，那就会变神，或者鬼神，这两个我们不同是一起谈的啊。那鬼也有福报的鬼，就像福德神一样，是吧？那神他就比较能够受人家恭敬，好吧？所以这个他的属鸡啊，值得人家去敬仰。就像你在供养这个开祖一样的啊，日本人也都这样。日本人偏法啊，或者其他对社会有贡献，他都把它做一个神社，对吧？来供养，来祭拜，这是他的福报。那如果这个在七期之间呢，他有因缘，比如说举一个我们当初啊，那个国大代表从大陆撤退来的，那时候他有一个这第3党籍的，他常常参加念佛会。那念佛之间呢，常常看到一个人，这个袖子常常就是遮起来了，不给人看。然后因为相处久了，慢慢就问他：“你这手是怎么了？”他说：“我这边有一大块的猪毛，是吧？”那为什么会长猪毛呢？然后他就讲故事给他听，因为他过去有修行，所以有修行的时候，他死了。他死的时候就觉得中阴身很冷是吧？很冷，结果他就到处找哪个地方可以躲起来比较温暖。结果一看，人家竟然胆碎了，收衣了，你知道，我们古代有收衣嘛？他收衣做起来是躲进去一定很温暖，所以他就钻进去了。结果钻进去，等他醒来的时候知道我怎么旁边有很多这个小猪是吧？那都是他的兄弟。我他一看，那我堕落到畜生道来了，也不行，我一定要结束，要断食。那时候神智还没有灭掉，所以他就拒绝吃。后来要吃东西，那叫主人怎么管呢？他就不想吃了，不想吃，到最后没几天就饿死了。饿死了，这一次有经验了，这个灵魂不能乱飘，不能乱动我们一般人都是这样。你要知道，要堕入地狱的话呢，它会现火焰那火焰很热嘛，你一定看到热，你就会后退，到这堕到冰冷的地狱去。如果要堕到这个火热的地狱，它就出现这个冰冷的雪地，那你会讲寒冷，结果你就要逃避，对吧？逃避的结果呢，就堕落到这个非常炎热的地狱去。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脑筋里面的心，边缘会现什么相，
会导致你类甲为症，你知道吗？所以我们一般生活也是这样，然后你死的时候还是这样，在错认这个幻象，所以这个就是你去受生。那他这个呢，这位国大代表，他的朋友啊，他的念国的朋友，他就告诉他，那这一次学乖了，不能再找一个东西去躲，他冷还是觉得冷的，但是他后来看到这个光，那微微的光，他就就过去了，就很快的。中阴身啊，它是没有时空的距离啊，那一下子就到了。所以像你在有人这个在外面呢，看到这个灾祸死掉了，然后家人要叫魂他，你只要拿他的衣角，那向那个方向呼叫他，他马上就可以寻声回来。所以中阴身跟我们的灵通一样的，是不受限制的。那这一次他看到光，他说光是好的，所以他就进去了。这一次进去对了，这是出生做人出生做男生，但是呢，因为他去投胎做猪，那个你讲现在科学的基因还在，你想用唯数学来讲说，他的心有时候有猪的影响，说记忆忧心呢，所以间隔没有多久嘛，那110几天呢，猪怀胎对吧？他还是有留下一块的猪毛，好大块，所以这个就是说，有修行，他知道你要去哪里；没有修行的话，我们迷迷糊糊，要随着你的业力去投胎。所以一般人不知道来受生是什么，对吧？所以你要知道受生是谁，那就只有菩萨。菩萨他是愿意来受生，那菩萨是要救度众生，他愿意在世间里面什么五五前程，有时候脚步踏错了，他还是会下坠的。像释迦牟尼佛有一些这种常常堕到动物里面去，但是他因为发菩提心要度众生，所以出生在动物，他还是可以度众生。因为有一次他出生做大象，对吧？这个大象，它森林发生火灾，那有一条溪，隔过去就可以逃离这个劫难。那他就跑到这个河的中间，溪的中间，那动物都是跳过来，踏着它的背再跳过去，所以还是在行菩萨道，是吧？但是因为他踏过去的动物太多了，所以他的背都破了，都见骨了，到后来没有力气了，要沉下去了。刚好又来了一只动物，他老了，这个大象，请你让我过去，你再忍耐一下，不要沉下去，啊，结果真的他又再站起来，最后一口气，是吧？所以这个动物就跳过去，然后它沉下去就死掉。所以在这菩萨道之间呢，有时候在六道之中，是吧？你还是一直在轮回，他不怕，因为他知道一切都虚幻，他度众生的心很强。那这个又牵涉到因缘，我救你一命就永远都把你看成是学生一样。所以最后这一只动物呢，就是当时释迦牟尼佛证悟的时候，这个最后的要涅槃，要进去虚空，还是在等一个人，就等这一只动物。过去他救过的，所以过去发生的事都在，你好事也是在，你跟他的之间的恩怨都还在，那你要度他的心还在。所以他那个释迦牟尼
西瓜达拉那是120岁的婆罗门外道，他最后听说有一个这个世界的僧人要涅槃了，所以我一定要见他，所以他就去那个居士那楼这个香茅城的地方要入灭，就等这个人，是吧？去的时候呢，那这个阿难说你不能进去了，世尊要准备入涅槃，我不要再吵他。那两个在吵来吵去，一个要进去，一个不让他进去。结果我在里面听了，但这是我在等他，这是我最后要度的弟子，跟我有缘的。我这个度完，我就可以走了，入涅槃，是吧？我说从过去的事引申到今生还是一样，是吧？所以这些呢，我们都是诸法从缘起，所以你今生会凑在一起，跟谁有好，跟谁不好，都是有因缘。所以上一次我告诉各位要善观因缘，那如果碰到不好的因缘，就忍一下，不要再跟他结恶缘那好因缘，也不要太好，是吧？如果是夫妻之间，当然好是对的了。那别人的另一半就不要乱想，这个都是造业了，是吧？因为现在为什么很多爱得到都要把你杀掉，不让别人得到，所以现在的末法时期道德衰退就是这样子嘛。那我讲的这些都比较菩萨圣人，他们是来投胎的，有愿力来的。那一般的我们呢，是依因缘才来投胎的。如果因缘在这边，你就出生到黄种人；如果因缘在黑州呢，那出生出来就是黑种人那其实这些都是当时的一种因缘关系而已。你不要有这个说黄种人、白种人、黑种人什么，其实都是一样的现在是你个人的业，我现在要讲一个共业。那共业就是说，过去所造的业，今生因缘成熟，要出生在同一个地方，是吧？这就是释迦牟尼佛那个释迦族，是吧？那在很古老的过去呢，那有一个村庄，那村庄它有一个大的水池它养很多鱼。那一般在正常的时候，他们不会去出鱼了，但是碰到了饥荒，不得不抓鱼吃是吧？所以这个有一个时间就全部把大小都捞起来。那这个释迦牟尼佛也是那个村庄里面一位这个小儿童。这个村落把这些大小鱼都吃掉，然后这个小孩子呢，他不懂事，然后对了那大鱼一般都是挖的，竹叶的山头，就把它敲破，我要敲3下，那好玩嘛。他虽然不吃动物啦，不吃鱼啦，但是那个小孩子不懂事，这样敲3下，这些因缘果报又经过了很久很久到释迦牟尼佛这一世呢，他们这个村落的人都出生到释迦族了，那释迦族在哪里？就在尼泊尔跟印度的交界不远的地方，是吧？那释迦族古代了，2500多年前，那释迦牟尼佛出生在那里。那他的父王就是千梵王，是吧？那其实这个就是共业，是吧？那叫共业呢，演变到后来，释迦牟尼佛他的父亲那个释迦族全族被灭，那灭他的呢，就是那个渔村里面的那些鱼所以你看世界
这个国家打那个国家，那为什么出生在这个国家？都是凑在一起的，所以你为什么以色列人跟阿拉伯人国家会互相打来打去？你有书面通，你就可以观察到，所以这些是共业，不是只有你一个，是吧？你看我们说觉得，为什么要那么残忍呢？去恐怖，去打什么飞机啊，去杀人呢，是吧？就是过去的那些，不得不所跌的前提。所以学佛法，你要懂因缘果报的话，你就可以知道很多事情。你面对你的人生，面对你的社团也好，国家也好，所面对的敌人其实都是业力的牵引。所以第一点我要说的就是说，我们要了解，我们来受审都是业感来的，业感有自己家的成员，也有一个团体，也有一个这个国家，这是共业，它会出现在同一个国家那第二点我要讲的就是说，如何而来，自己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学佛法或者学唯识，都是我们看到虚幻不实在的见，然后认为真，那你就知道。所以像我刚刚讲的，你看到了手艺，你就认为里面很温暖进去刚好。还有一个故事就是有一个人专门在拜雷神的，我们雷有神，我们树也有树神，河有河神，这些都是神。那他专门拜这个雷神，念这个雷神的咒，他很虔诚。结果有一次，他就做梦了，就梦到，到一个小庙地方去。小庙里面好像有很多人，大家争着要进去，结果他也急着要跟人家进去。那刚好有一个很高壮的人拿了一个木棒，要进去的，不能打就打回去了。打回去他就醒过来了，醒过来以后，他一看，这个幻境，就是一窝的猪窝。那隔壁那个人家呢，那母猪生的小猪了，要生一窝了。后来这个雷神在顺便跟他讲，因为你有拜我，你有出我的咒，所以我救你一命，不然你就进去了，是吧？所以我们的心梦境也好，或者平时也好，不要胡思乱想。胡思乱想都会造业，这个如果你不了解这个现象的话，你就不知不觉，你会看到幻境，看到什么叫执着为真在我们修行上来讲，我们这些现象都会再现，不是死的时候才会现。我们修行过程之间打坐也会现，或者是你这个身体气脉旺了，有的人会出阳神、出阴神，这个大家比较容易就碰到了出阴神说晚上才能出去了，或者晚上睡觉做梦跑出去了，见不了阳光的阴神。那我们中阴神一样，那出阳神。就是有太阳，他不怕见光，所以这种人更高端。好像吕洞宾，他都出阳神了，他以为练得很好，是吧？结果被黄蓉禅师呢，骂他，你这受死鬼因为我们真正有修佛法的人，不执着这个肉体，那修仙道的人才会执着肉体。所以要
还是要轮回。那等一下会讲到你天报，你做了善事会升天的，升天你做一般善事，你只是升到6余天，一般都是在欲界天里面的第1天、第2天，是吧？那你说你不想去，你因缘就是这样，你的所造的业刚好就是感召那里，所以你就要去那里。那你不知道，那去了才知道。因为很少人说当下能知道的，能知道的很少。那个都有修行的人。那所以这个要牵涉我们的那个习性。如果你的领域心没有灭掉的话，那你会感到第1天、第2天，因为第1天、第2天的天神，他的心态跟我们人一样，男女还有男女相，这个行为也是一样。那第3天以上就不一样，第3天以上呢，这个夜摩天呢，所谓夜摩天就是那个天没有离太阳跟月亮太远，所以没有光明照到，所以它就自己发光，身体发光，它的膀胱、诸处都会自己发光，这是夜摩天的。那越往上去越高了，那你们也可以了解一下说，有的人为什么来了信基督教，有的信天主教，有的信什么其他的这个佛教或者什么，这些都因缘成熟他就化，不是说你没有因缘他自己就会信那个教。像有的人跟没有宗教信仰，那你跟他讲，他不会这个动心，对吧？但是你懂的话呢，其实就是说，你从幼稚园到研究所，你是读哪一班的，是这样而已了。佛法搞懂的话，你就没有分别心。